原标题：小年鉴唐瓷杯带你重温雨落年代。出生在上世纪九十年代以前的人，都会记得自家那个色彩鲜艳的牡丹菜盆，还有印着红色双喜的唐瓷杯。那个时候外出上学、结婚成家必备的脸盆、杯碗，一定是唐瓷的。唐瓷用品几乎可以贯穿那个年代所有的日用器皿，虽然坑坑洼洼，却占据了一代人的记忆。工作优秀，会被奖励一个印有先进生产者字样的唐瓷杯，就好像现在的文化衫，印上字、词、句子，表达一些想法、态度等。随着小年鉴节目的播放，勾起了我们对逝去的黄金时代的回忆，让唐瓷杯回归。再造是件怀旧的事，也是件新颖的事儿。精选出的五句语录，每句小编都有不同的感悟，哪一句话让你扎心了呢？也可以在评论区写下你的感悟哦。这次我们还在杯底花了点小心思，杯底贴花是手工贴上的，每个编号都独一无二，象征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。正是呼应了高晓松在小年鉴中说的那句话，这是每个人的大时代，这是一个人的小年鉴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